大家好，现在天气凉快了哈，咱做个波沙酥油锅吃。现在呢，为了防止它粘锅，我放了几个汤匙啊，把牛奶放上，可以有效的往里控水。这大白菜吧，再放上来，也不用切啊，就撕它两下就行。哎呀，俺这锅小啊，放不上一些东西。现在咱把猪蹄子下上。快，直接满锅。哎呀，放点精肉，带皮五花肉啊。现在把锅油的把鱼了要放上。这时候咱放葱姜，多放点葱姜哈。海带，提前处理好的海带。现在已经满锅了哈。好，先这样吧。咱兑个料汁啊，白糖嘛放1茶碗，酱油啊来1茶碗，醋呢咱可以少一点，来8茶碗就行，不要很酸了，很酸了有点不习惯啊，来8茶碗，来上1茶碗料酒，也可以放高度白酒啊，咱掌握不住这个白酒多少吧，一放多了白酒它有那个酒性气。不好吃。盐呢，那是勺子量着，放上2勺盐。这样呢，这个料汁就调好了，咱可以搅拌一下，要融化。咱这个酥油锅吧，不放水，光这个白菜这个本身那个水分也就够了，还有这个料汁。今天呢，咱用高压锅哈，这个速度快，你用那个咱正常的用那个砂锅或者大铁锅那样煮的多，时间长，那样用砂锅至少得6个小时以上。咱用这个锅吧，40分钟就行。现在咱盖上锅，咱就掏糊一下哈，这样呢开锅上气40分钟。好了，这高压锅放完气了啊，咱把它打开盖子，注意一点，前面要放完气。哎呀，太香了！哦，来看看把它盛出来。清楚蹄子是哪找白菜？这个波沙酥油锅就做完了哈。咱趁热窝上一盘，尝尝好吃不？实际上这道菜嘛，在波沙当地是道凉菜。这过年的时候煮上一大锅。随时随地它可以就往上一泼，它就可以吃。这个菜可以说是，吃的往窝里吃的这样一道菜，家家户户都做过。但是吧，它用料材料上不一样，味道它又不一样啊。这个菜没有所谓说正宗不正宗，和这道菜吧，热吃凉吃都行，风味不一样，口感不一样。欢迎大家关注点赞，谢谢大家。